Yên rồi con nó. Yên quá. Tăng ca yên.
边咯，快嘛呢？边那个是边路关的。第一个问看要追无？哦，迄条鱼的，有迄条鱼的。这两条，别不好变，一条都要断了。这要落去啊，这回去叫去，两条鱼哦。你叫有啥？他个活动在那个新台街。那个味道
关那边。粉丝很漂亮，看到没有？我看到了，看到了，跳舞。人这个样子。哎，那个。